今日据韩媒，宋仲基将拍摄自己当爸后的首部电视剧 My Youth。 时隔八年再次出演爱情片，宋仲基所属公司表示确实接到了出演提议，正在讨论中。据悉 My Youth 意为我的青春我的童年，是2021年结束的 GTBC Run On 的朴诗贤作家执笔的新作，宋仲基的经纪公司负责制作。据悉屏幕今后可能会有所改变，特别是这次的 My Youth 是宋仲基去年成为爸爸之后首次选择作品，每次都以全新的面貌回归的宋仲基在本次作品中展现出怎样的面貌备受关注。之前宋仲基在2022年播出的 GTBC 财阀家的小儿子中饰演陈道俊，创下了最高收视率 26.9% 的记录。